三名少年正在一个池塘边玩耍，突然水底飘上来一个黑影。他们仔细查看后，发现是名潜水员，但那人看起来怪怪的，他趴在水里一动不动，旁边也没有气泡出来。三人觉得情况不对，于是就跳进水里查看，结果发现此人已经没有了呼吸。大家好，我是神明，欢迎观看本期的洞潜故事——布福德潜水事件。在美国佛罗里达州查萨霍维茨卡野生动物管理区内，有一个淡水泉叫布福德泉，它距离我们之前讲过的鹰巢天坑非常近。那个鹰巢天坑也比较厉害，前后有10多人都死在了里面。我发过3期关于那个洞穴的视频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到我的主页里找一下。而布福德泉离鹰巢天坑只有9公里左右。布福德泉被称为佛州最美的水下洞穴之一，洞内水质清澈，能见度极高，尤其是当阳光从水面穿透下来时非常漂亮，水温也常年维持在21度左右。所以自该洞被人发现以来，就吸引着越来越多的潜水爱好者。据说有人曾在里面看到过鳄鱼和水蝮蛇，因此浮潜的话还是要小心一点。这个是布福德洞的3D 图，看上去比较简单。池塘底部就是洞穴的入口，下去后是一个巨大的水池，又称大厅。底部是一个呈40度角向下倾斜的坡道，上面布满巨石，应该是大厅常年被水侵蚀后脱落下去的。在水下51米的深度时，又变成水平状。51米也是这个洞穴的最深处。这里有一座混凝土雕像，潜水员们称之为 Kurt Chicken Rock， 是为纪念水下摄影师 Kurt 伯恩所立。继续往右，通道逐渐收紧，而且跟大厅不同的是，这片区域的底部都是淤泥，没有任何自然光。最右侧是洞穴的尽头，那里有一个约13厘米高的虹吸管，布福德泉的水就是从这里进来的。这个洞虽然看着不算复杂，但到这里潜水也是需要具备洞潜证书的，而且狭窄通道区仅推荐 CCR 技术潜水员进入。不过因为这里确实不如隔壁的鹰巢天坑复杂，很多人都会忽略这个规定，所以慢慢的事故也就出现了。2022年6月22日早上，52岁的托德与63岁的史蒂芬驱车来到布福德泉，两人都是潜水爱好者，同时也是邻居，但他们都没有完整的洞潜认证。他们来到布福德泉后，发现里面有3个10几岁的少年正在游泳，两人一边穿着装备，一边跟少年聊天。大约10分钟后，3名少年上岸休息，托德与史蒂芬则跳入水中。他们只携带了1个气瓶，气体也是普通的压缩空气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二人从池塘底部进入洞穴大厅。他们立刻被这里的美景给吸引住，阳光穿过洞口直达洞穴底部，光线在石头上泛起阵阵涟漪，非常漂亮。当他们在大厅游动时，仿佛置身于科幻电影中，非常不真实。大约过了半个小时后，两人返回水面，3名少年还在岸边休息。他们打过招呼后，就坐在那里听托德两人聊天。意犹未尽的托德与史蒂芬也没有上岸，因为这次潜水非常顺利，也基本没有什么难度，所以他俩就开始讨论是否应该再去更深处看一看。期间，托德表示他的气瓶似乎有点泄漏，但过了一会儿，两人还是决定下去潜一圈。20分钟过去以后，岸上的少年发现水底忽然飘上来一个黑影，看上去很像是刚才下去的潜水员。那人面朝下部趴在水中，3人以为他在低头看自己的潜伴，所以也就没太在意。可2分钟过去了，那人始终没有动一下，他的周围也没有气泡出现。3名少年觉得有点不对，于是就跳进水里查看，发现此人是托德，但他似乎已经没有了呼吸。3人试图把他拉到岸上，可因为托德实在太重，就没有成功。无奈之下，他们只得报警。时间为12点20分左右，警方及救援人员在2个小时后到达现场。他们先把托德抬上了岸，但发现他已经死去多时。接着，2名救援潜水员进入水中寻找史蒂芬。10几分钟后，他们在水下42米的一个缓坡上找到了他，但史蒂芬也已经溺水身亡。随后，他的遗体被打捞上去。警方经过初步检查发现，这2人的气瓶已经全部耗尽，如3名少年所听到的一样。托德的呼吸调节器与气瓶阀门连接处确实有轻微泄漏，但并不严重。后来法医又进行了尸检，并排除了疾病和其他伤害的可能。他们认为2人的死因比较简单，就是气体耗尽后溺水身亡。专家根据2人的潜水电脑数据，大致还原出了整个经过。在第1次潜水后，托德与史蒂芬错把潜水压力表的值当成了剩余的气体体积，并认为应该还足够他们潜水1次。如果只是在大厅潜水，确实没有什么问题。可他们下去后，竟直接朝着洞穴深处游去。几分钟以后，他们到达那个雕像处，然后继续往右。这边的自然光完全消失，淤泥也变得多了起来。他们依旧在往里游。随着越来越多的泥土被他们搅动起来，水中的能见度开始急剧下降。这时2人才开始有点害怕，呼吸也跟着变得急促起来。之后他们决定掉头回去，可谁知道当回到水下42米时，
史蒂芬的调节器好像发生了故障，他吸不到一点气体了。其实他的呼吸调节器并没有坏，只是他的气瓶压力太低，调节器自动停止了供气。换句话说就是没气了。惊恐的史蒂芬还没来得及给背心充气，就停止了挣扎。那托德为什么不和他共用自己的气体呢？专家认为，那时托德的气体应该也差不多耗尽了。或许他曾经也与史蒂芬共用过气体，但最后不得不放弃，这会导致他自己无法返回水面，减压就更不可能了。在最后时刻，托德一边憋气，一边给背心充气，往水面快速上升。他凭借最后一点意识，艰难地从洞穴入口爬出来。但可惜的是，他还是晚了10几秒。托德没有到达水面就开始溺水，最终在背心浮力的作用下，托德飘到了水面上。3名少年看到他时，如果托德能立刻被拖到岸边急救，或许还是有机会的。但你不能去苛求3个15、6岁的孩子去做什么相信就连屏幕前的各位，绝大多数也不知道该如何去做心肺复苏。所以从2人决定下去的那一刻起，他们的命运就已经注定。因为2人没有带摄像设备，所以上面的经过也只是专家的推测而已。在下面时，他们究竟遭遇了什么，无从得知。但导致这起事故的原因却是显而易见的。第一个，不具备完整的洞潜认证，导致他们忽略了洞潜时的许多危险因素。第二个，使用了不适合洞穴长时间潜水的气瓶，缺乏冗余计划，比如至少也要准备双瓶。第三个，在已知气瓶可能存在泄漏的情况下还要下水。如果托德的气瓶没有漏气，或许他还有可能活下来毕竟当时也只是差1、2口呼吸。4. 明显违背了潜水中的3分法则，这在洞穴潜水中是非常危险的。5. 安全制度的缺失，比如没有安排支援潜水员监控，没有提前做好潜水计划等。总而言之，这是一起典型的可避免的潜水事故。它再次警示了潜水爱好者们，洞潜并非娱乐项目，在每一次下水前都应该遵循严格的认证、计划、冗余和团队规则毕竟直面风险的不是别人，而是潜水者自己。好了，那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